赶紧过来让哥歇歇你。哎我去，他敢打我。你别害怕，我不伤害你，我吃轻的。咋还扇我耳刮子呢？咋这么惨呢？还打我是不是？你等着，我这趴着总行了吧？还打我，生气了。啊，有人欺负我。我来了，我来了。谁让他欺负你？你在打我够。只是一个黑白假士，几连小娃都欺负。这小娃撒谎。气得我都要说话了。胖胖你看，哎妈呀，啥玩意儿，你吓我一跳。你看他多可爱呀。你把他拿远点儿，别挨着我。他咋一直看着我呢？是不是要把我吃了呀？他哪里吃得了你啊？你脑袋都比他大，你好好看看多可爱。你看他那眼神，他就是要把我吃了。不行，我不敢看他，你快拿走吧。你80斤他2斤，他咋吃你？你不走我走。你躲啥呀？你咋的了？